别只知道来梧州要吃龟苓膏了，带你梧州一日游，打卡那些好吃的美食。粤友餐厅，梧州老字号，有很多本地人都去吃，这是他们的开店时间，别跑空了。比较推荐的几道特色菜：葱鱿鱼、纸包排骨和纸包鸡，口味会比较偏甜。冰泉豆浆，别晚上去，不然就只剩豆浆了。方记粉店，晚上6点才开，营业到凌晨3点，有很多小菜，连碗粉搭配喜欢的小菜吃。黑芝麻汤圆，黑芝麻糊加上白汤圆的组合，这个黑芝麻糊真的好丝滑。醒醒田螺，光是看着都觉得很入味，还有很多其他菜品，味道真的绝了。最后一个不能错过的就是龟苓膏咯，五福糖和双钱的都可以。这是龟苓膏的配版，这是龟苓膏泡，差点没找到龟苓膏在哪里。这些美食几乎都是在骑楼街附近，都不算隔得太远。顺便打卡一下夜晚和白天的老街，这些树真的好有意思，都长在房子里。听说梧州很适合养老，你想不想来？